我觉得人民感慨很深，就是说这几年来马英九上任之后，财团有钱的越来越有钱，而且创造了很多的财团，包括鼎新等等。大家可以看到，过去在两岸的这些穿梭的红顶商人，或者是说两岸的一些买办的政治人物，获利的好像都是他们，而一般的小老百姓根本没有感受到。包括说在台北市任内，马英九创造了像日盛生、像远雄这样子的大财团，可是他们是靠什么在赚钱？他们是靠剥削我们这些小老百姓在赚钱，他们并没有为台湾创造出什么真的能够让台湾独树于世界的一个竞争力的产业。这就是台湾现在面临一个最大的问题，也就是说对年轻人来讲，现在年轻人说我们要创业，可是创业我们要做什么？大部分年轻人可能想到就是开咖啡店、饮食等等的产业。那对大部分年轻人来讲，就我们这个世代，我是法律系毕业的嘛，10年前我们法律系毕业的律师一年大概是400位，现在法律系毕业考上律师的，因为增加了，一年大概900位，可是我们的案量没有增加，我们的薪水没有增加，现在的实习律师一个月大概是3万5，跟10年前来比还比较低，10年前的实习律师大概5万到7万，所以这10年来。其实我们的经济成长没有增加之外，我们的薪水倒退，大家也都知道，物价也提升，可是我们的产业没有去升级，没有去创造新的产业。很多年轻人他想了一个新的点子，他开了店，他的生意好了之后，房东就开始跟你涨房租，就说啊你生意好，所以我就要涨你的房租，等于年轻人赚的钱努力工作的，最后还是在资本市场里面被这些有房的有产的阶级的人剥削了。所以等于我们的创业又被上面的人剥削之后，我们还是等于低阶的劳力。所以像这样子的情况，其实是一个恶性的循环，也就是年轻人现在面临的困境。可是政府没有想办法在帮助这些年轻人。马英九上任，大家很记得，就是说他633跳票。633到底是什么？633就是说，我们的这个经济成长率要达到6%，失业率要降到3%以下，我们的这个国民的平均所得要达到3万美金。就我们看说，如果以马英九所说的国民的平均所得来看的话，韩国在2008年的时候，其实跟台湾的平均所得是差不多的。对。可是，在马英九执政的这8年来，你可以看到，韩国已经从原本跟我们差不多，大概是1万6左右的水平，提升到了3万，已经达到了。达到，不过是韩国就对了。对，是韩国，但是台湾呢，还在22823，没有达到3万的平均所得。那我们的失业率呢？这几年来，7年的失业率，我们发现说居高不下。在这几年来，我们的年轻人失业率达到12.96%，就算平均失业率也高达4.31%，也没有达到3%以下。那经济成长率呢，更是不忍心来看哦。如果以台湾各时期的经济成长率来看的话，陈水扁时期的经济成长率都还有4.42%，在这之前，甚至在1960年代经济起飞的时候，还有到9%。8%，而在马英九执政时期呢，只剩3%，离6%更有非常大的差距。调一下就好了嘛，就失业率6%，然后经济成长率3%，然后韩国的这个是3%，6%，这样对，这样 OK 了。所以3万美金这样就 OK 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说为什么年轻人的痛苦指数这么高？为什么大家对于国民党执政这么不能接受？就是说这几年来，其实大家都感受到一个相对剥夺感，也就是说富者越富，我们的中产阶级在消失，而穷者越穷。这样子的状况之下，光是靠服贸、货贸这样子的开放，可是导致的竞争，我们的产业竞争没有提升之下，其实只会让台湾陷于更大的困境。好，我们来看台湾企业的4大奇迹哦。因为刚刚2位年轻人都谈到了韩国的例子，其实也让对手三星看傻眼呢。这是什么呢？比方说口号式的洗脑。要共体时间，所以对员工说公司没有赚钱啦，哎呀，没有太多奖金可以发，哎呀，好熟悉的话哦。好，或者是说要展望未来，是奖金砍半，明年就会领更好了。好不容易等到明年，然后又说景气循环，一堆鸟理由，公司又不赚钱了，还要共体时间，永远轮回在凹员工的状态当中。反正员工啊，你就是要共体时间就对了，然后东西越拿越少。实习制、学徒制，这也让三星看傻眼。实习不等于剥削，但是台湾的老板们真心把实习用的淋漓尽致啊！强调的就是，哎呀，不要在意薪水嘛，要在意能学到多少。再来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无薪假，谈论很多的，除了缩减的工时，或是干脆直接放无薪假，等真正有订单再请你回来加班嘛。哎，
反正做到死的是员工，钱都是老板在爽爽赚。而责任制也让三星看傻眼。这个责任制的意思就是说，我把工作丢给了你了，然后呢，我管你去死。你别忘记，上班打卡制，下班就责任制。所以大家请记得都来拿诺贝尔奖。我们再来往下看一下，其实根据我们所了解的这个统计啊，瑞士洛桑管理学院在这里有个制表人洪海英哦，那么他就是很精细的做了薪水太低、人才外流等等的竞争力的危机，里面包括了在去年的排名和今年的排名，从人才竞争力、公共教育支出、健康环境、生活成本、揽才留才的优先顺序，对于人才的吸引力、服务业经理人的报酬、技术的劳工绩优经理人、学校重视科学教育管理。教育符合商业需求以及语言人才符合企业需求，全部都产生了倒退的状况。而最后，我们要来看看别人的例子，想想自己是否走上后尘呢？国外的惨况历历在目，台湾政府还无关紧要吗？这个是我们看到的一些图片，这都是从日本的这个纪录片里面调出来的一些惨况啊。NHK 的纪录片叫做《青春刹车》，很多为了求职而这个相当苦恼的日本年轻人都想自杀，大学录取率上升了，但为什么求得正职的比例只有过去的2/3？找不到工作变成派遣工、约聘或是靠打工度日，这些人叫做 fitter， 叫做非特族，还不出钱怎么办？哇，这个例子很夸张哦，切断脊椎到中国拆内脏卖。在东京靠打工为生的年轻人形同难民，这是一个真实的例子。日本还有一个纪录片叫做《日本的一次性工人网咖难民》。什么叫网咖难民呢？这是一个新的名词哦，叫做 Net Cafe Refugee， 是日本传媒所创的，就是他没有固定的住的地方，长期在网咖滞留。他基于某种原因是没有办法再回到自己的家，或是他租不起公寓、买不起之类的。他们呢，就是有心寻找工作，但是真的没有全职工，他只有一些日薪工作，然后他们就只好流落到这种所谓的网咖或者是漫画吃茶，在那里过夜了。那么如果真的找到全职工，哇，真的拍拍手，全家庆贺啊！真的是这样吗？也没有，因为找到全职工的日本人，他们想追求的目标，但一旦达成了，等的就是高工时和高压力的工作环境，就是又轮回到我们刚刚所说的共体时间啊、责任制啊，然后就是累死、烦死、苦死，都是你自己要承担。阿晃，这就是媒体唱衰台湾兴风作浪嘛。其实金玉刚刚举那个日本的例子哈，日本的失业率大概差不多等同台湾或略高于台湾。那日本大概我如果没记错，它比台湾低。对，这几年大概可能安倍上来之后应该有比台湾低，大概在3以下哈。其实这是不太正常的，因为照理说日本是已开发国家，它的开发程度比台湾高。通常越高度开发的国家，它的失业率会稍微偏高一点。那反而是在开发中国家，因为工作机会很多。失业率会降低哈，那当然我同意，现在年轻人生活的确是非常的辛苦啊。那我觉得台湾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说，老板抱怨年轻人赶扣回逃楼唔走，那年轻人抱怨说我找不到好的工作，那你说谁对谁错？我觉得很难讲，因为每一个行业别可能会有不太一样的情况。我就举一个例子，我有一个高中的学弟，他开了一家台菜餐厅。经营的非常成功，最近才又扩大店面哦。有一次我去他店里吃饭，他就跟我讲，因为我看他在扩大店面，我说，那生意还不错。他说对啊，他说可是请不到人，找不到厨师，不是厨师，找不到外场服务生。我说为什么找不到外场服务生？他说连洗碗工都找不到啊。我说为什么？你是不是扣客员工？他说不是，他说我店里外场服务生1个月平均都3万多块，而且呢。有健劳保，每年还员工出国旅游。我说这样我都想来干了。他说可是找不到人。OK， 为什么？他说现在年轻人你比较适合当洗碗工，不愿意做这一种。那洗碗工是根本找不到，所以现在怎么样？都用洗碗机。现在全部大多数的餐厅，要么派遣洗碗工用派遣，要么就是直接用洗碗机洗，他不要请人，因为根本请不到人。所以，那你说这个老板扣客员工吗？没有，我觉得他给的条件。以外场服务生来讲，还算不错嘛，还有健劳保，每年还出国旅游，国内旅游员工还不想去，现在大家都要出国旅游。好 ，OK， 那这是他讲的一个案例哦。那类似的情况我也听过，可是我也听过很多年轻的朋友跟我抱怨说，他们不是不想做，可是你说好，我读到大学毕业，然后我去餐厅当服务生做外场，难道我一辈子都干这个吗？因为这个工作它跟年龄会有
会有相当程度的关系。对，你在外场你可以干到40岁，50岁之后你还继续做外场吗？因为台湾跟国外情况比较不一样。我们如果去国外餐厅吃饭，你会发现国外每一家餐厅，特别是一些比较大的餐厅，它会有一些年纪比较大的服务生在那边。对，但是他可能是只负责指挥全场，他是就服务业，就他们。我觉得国外对于专业的尊敬的态度是比台湾好，所以他在服务业，即使说我们认为这个服务业可能需要比较体力劳动的，付出较大体力，但是他年纪稍长，他还是可以做服务业。为什么？因为他变成一个指挥者的角色，就是他们的专业程度到这里，而台湾的很多的服务业专业程度其实还不到，所以这个关键就在这里说，你要帮年轻人找到工作，不是说我给你一个工作，你没有失业就叫找到工作。因为年轻人看的是未来，刚刚吴峥讲了嘛，他们想知道10年后我会变成什么样子嘛。OK， 年轻人看的是未来，那你国家的整个产业的政策有没有配合现在年轻世代的需求？因为现在年轻人想做的工作，可能跟我们大学毕业的时候可能是不一样的，因为产业形态做非常大的改变。那国家的产业政策有没有配合现在年轻人的需求？还有一个很重要，教育的政策有没有配合？现在台湾各大医院非常缺护理师，你知道连美国都缺。我朋友当护理师，他说美国那边有医院找他过去，对，起薪你折换下来1个月月薪至少10万台币以上，但是你要离乡背景。可是台湾有一些护校，他也想多开班，因为我知道现在缺护理师嘛，对。可是对不起，护校是属于教育部管，然后卫福部也要参与咖，因为教育部就有规定哦，教育部说你这个学校面积多大，你只能收几个学生。那我学校我不可能临时在1-2年之内突然把我的校地面积变大。你说师资我可以多请，但是学校面积我不可能变大。那这种情况之下，有一些护校他有心想要多收学生，多培养一些护理师，对，但是受限于这个非常僵化的规定，就造成说我们的护理师每个都在爆肝，每个都现在我们的这个病护比好像是1:15的样子，对，这完全是。超级超标的，正合理来讲应该降到1:5、1:6左右。对，那他们现在只要求说，你可以把我降到1:8就好了。可是现在是1:15，这也是马英九的支票之一啊。所以类似像这样的情况，就是台湾现在的大学毕业生偏多。那以前我们曾经带领台湾经济起飞的技职教育，它几乎不见了。对，那其实技职教育是从德国来的抄来的制度，德国的技职教育做得非常成功，所以你看德国有非常扎实的基础的工业的人才在那边，不管是你要做精密机械，做其他的工业产品，德国的产业就有我觉得很值得台湾学习的。德国没什么太大的企业，他们很多是中小企业，可是它的中小企业那种竞争力是全世界的，就跟刚刚嘉瑜讲的一样，你今天我要找到一个手工具，我可能就只有德国那家厂商有做。我今天要找一个精密机械，可能只有德国做得出来，事实上其他国家是没有的。它不是那种跨国大企业哦，可以。所以我觉得台湾未来就下一任的政府，他要面对一个很严峻的问题，因为整个产业结构的调整，也许一任总统任期4年内可能都做不到，但是你要不要能开始做？包括从教育的配合，然后产业结构调整能不能适合现在年轻世代的需求，以及台湾整体的经济结构，不要只注重开放这一环。因为开放它只是改善经济的其中一环，而且事实上，现在在世界上很多国家也开始有人逐渐有这样的声音讨论，就是说这种所谓的自由贸易协定这样的开放，到底对经济是不是一定有帮助？恐怕也未必。据我所知，瑞士签 FTA 的国家也不多啊。对。可是瑞士的国民所得好几年连续蝉联好几年是全世界第1名，平均都精密机械。对，6-7万美，他们的生技、他们的钟表，特别是钟表业，他们的生技产业。现在大家想到这个爱美的女性想要做医美，首选一定是瑞士嘛，化妆品最好的一定是瑞士嘛，人家可没有跟你签 FTA， 可是为什么他的产品全世界宁愿花大钱去买？所以我觉得未来的执政者其实可以好好思考，不要只局限在单一个面向。昨天朱主席提出来的其实很多都跟我们很类似了哈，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这个我们倒是要请